上下两个数字就是一组。我是五号。然后我的搭档会是十三号。等你哦。十三号。是我和杰一线。大家好，我们是高叉杰组合。好，我是高月。Hello， 大家好，我是陈洁仪。我们终于被分到一组了呢。然后我们今天要进行的主题是什么呀？对决，厉害喽！今天早晨呢，我们长途跋涉从东京来到了位于埼玉县的这个地方。本来你们以为今天要对决的是什么内容呢？哦，我们今天以为要去挖水。今天跟杰仪来的路上，他一直拉着我，就跟我说：“我跟你说，哎，今天我们要挖笋，哎，你知道吗？”我说真的假的？我们要挖笋，真的，我真的呀，我们要挖笋呀！我昨天都已经问过 staff 了呀，今天还给我传授了一路挖笋秘诀，然后我就一直默默的听着。对，我们真的以为要去挖笋，然后就工作人员告诉我们，锄头都给我们准备好了。以前在老家的时候嘛，就有哥哥教过我怎么去挖笋，然后我就还想回想了好久，然后我还告诉高月，我说这笋要怎么挖，然后他就全部都告诉我了，他说我们要公平竞争。结果我们到了动物园。那么我们来到的地方是位于埼玉县的东武动物公园，你们现在心情如何？激动啊，我们终于可以看到 WiFi 了。不对， WiFi 这个梗他们会不会懂啊？你们会不会懂 WiFi 这个梗？ WiFi 就是长颈鹿啦。对，而且我们看到了，就是还有一些游乐设施，然后就感觉不只有小动物，就跟游乐园一样，然后好期待接下来会做什么。好，那么今天我们拍摄的主题就是骗人吧？真假？应该是去小动物的便便吧？应该是喂动物食物吧？真的是我？真的？Staff 从来都欺骗我们，但是我喜欢这个欺骗。那么到底是不是去玩呢？你们一会儿进去到公园里面就知道了。我现在有点小期待，你不要再骗我一次了。我暂且相信你一回啊。就这一次啊，冲向公园吧，走。哇，那里有河马。我快黑死了，天哪，这真的没有骗我。你知道我多久没出来过？可是这是动物园，话说这个动物园动物在哪里啊？我本来想去迪士尼的，我说我自己出钱然后有时间去迪士尼，可是根本连时间都没有，结果今天还是来了游乐园。虽然是动物公园啊，这个不是游乐园，但是动物园啊，还是有游乐设施啊。左边，左边。哇，这个不会就是公园这么好大呀？超兴奋，因为我看到了很高的那个摩天轮嘛，然后我就心想，哎，这不仅是个动物园，你们还有游乐设施，我就觉得厉害了，我肯定有的玩了。Smile， 这个是，这应该才是正面。我好猥琐。你好猥琐。刚刚开始知道我要跟杰仪分在一起的时候，其实我觉得因为我年纪上面就是比杰仪大嘛，然后所以在不管在我觉得各方面上面啊，我觉得我就是应该可以赢他的。对的，就是可以，就是可以赢他的。看那有火车，这个是什么？这个是那种托马斯小火车。这个是那种什么观光小火车吗？我们今天来动物园的话，可是我们走的好像是游玩区。是的呀，这里好像没什么动物。不懂今天要对决。可是你看那里有条河，我们不会比游泳吧？这么冷的天别了吧。我觉得有没有可能就是去
走鬼屋，然后看谁出来的时间最快，或者金钥匙是最我觉得不会，动物园不会有鬼屋这种东西吧？这也太神奇了。比如说，过山车大家都一起坐啊，就是不可能说就看时间吐了。那要坐好久吧？坐100次，对，100次都不够。我其实本身就特别喜欢游乐场，然后喜欢一些刺激的项目。刚刚你们俩已经在公园里逛了一段，然后看到公园有什么丰富的内容了吗？几只鸭子，几只鸭子，就是明明是动物园，但是看到的动物就那么。五只鸭子。动物园分成两个部分，一个是游乐场部分，一个是动物园部分。现在你们在的是游乐场的部分。在游乐场有什么想玩的内容吗？就过山车。过山车，不知道这里有没有大摆锤，我超级想玩的。就这种刺激的。想玩刺激的是吗？对啊。但是你们知道我们现在录的是周末体验节目，之前很多成员也录过，你们也有所了解，肯定不会让你们那么轻易的玩到游戏的。我就知道肯定是这样子啦，但是能玩游戏都不介意啦。是的，我一定要玩这个玩100遍。我已经听到车刚从那边开过来，我就超兴奋的。看一下今天你们要对决的内容吧。你来看，我帮你拿壳就行。这么爽？对啊，我就眼神。哥们儿，对决的时候我叫失常力了。看到没有？对决，对决。陈洁仪、高月，你们好，你们抽到的体验内容是对决。今天你们来到了埼玉县非常有名的动物公园，在这里有动物。还有各式各样的游乐设施，你们将要对决的内容是在过山车上的尖叫对决。过山车，我分贝高，我绝对，我分贝也高啊。具体的规则到了过山车附近，工作人员会告诉你们，希望你们在这里留下美好的回忆。其实我听到今天要在过山车上进行对决的时候，我就觉得，嘿，厉害了！我内心其实我是很开心的，哦，可以玩过山车，但是我又觉得我当时在那个之前我说什么我坐过山车没有问题那种话，我又很担心，就是万一大家看到我要坐过山车下来是真的不行那样子的话，大家会不会是觉得我是一个骗子？那么规则是这样的，在你们上了过山车，从高空开始往下俯冲，开始加速的那一刻开始。你们要大声地喊出我们给出题目上的主题的词语。所以说呢，喊出词语的内容呢，现在你们要来抽取，现在马上抽取一下，一人抽一张。你不要随便随便，太紧张了。好，这种好，接一抽到的蔬菜的名称。噔噔噔噔，我抽到的是蔬菜的名称。其实我脑海里是有蛮多词的，因为我喜欢做菜嘛，就是可以就是记得种类还是蛮多的。我抽到的是水果的名称，水果的名称，我们两个真的是好搭，一个蔬菜，一个水果，肯定简单啊！水果平时吃这么多，还能不记得水果是什么东西了？获胜的人呢，可以让你们选一个自己想玩的游乐设施玩一次。真的？对，但是输了的人要进行惩罚，要给你们画鬼脸，你们要带着这个鬼脸再从游乐园一直回到家。什么嘛？一定要赢，我要赢。就因为我在下面看的时候就感觉到这个过山车特别的长，像国内的话它就没有这么大，但是它在很短的一个距离内就会有一些就是翻滚啊就怎么样的，但是这个过山车它是没有这种翻过来的，但是它很长。李贾娜，意大利语的意思是恐惧女王。过山车李贾娜是一座全木结构的巨大型过山车，最高离地距离37米，
最大离心力2.78G，最高速度达到每小时90公里，运行一周总长1334米，所需时间约为2分10秒。那个，我想提问一下，我能不能看一下其他的还有什么？对，我想看我们运气到底好不好。啊、哇 ，staff 真好，一人猜两个。他们人当然好了，我们都抽完了，他们能不好吗？就已经去结局已定。偶像明星的名字。哎，感觉还是我们两个抽到的比较简单一点啊。因为偶像的话，明星就是日常看到的蛮多的，但是你要让我想一下，都想不出来、啊。一下子想就想不出太多。我只能把我们心动计划16个人名字各报一遍。哎，这个就厉害了，我都没想到。我的是动物园的动物，其实这个的话，感觉也是比我们抽到的都要难一点点。嗯，还有，哎，让我看看啊。你这个好像有个了不得的东西，中国城市的名字。天哪，这个我真的想不出来，什么就可能心里就只有北上广，然后重庆啊，就是些比较大的城市。我这个还惨嘞，我这个是全世界国家的名字。就是那种普通的过山车，然后完全没有想到它是那种日本就比较早期的那种，还是用木头做的。本来是坐过山车，我是完全不害怕的，我心里就有点小紧张，因为感觉就是想会不会不安全啊，会不会不牢固。嗯，这地方只有一个安全带，然后这里是这样子压下来的，两个东西又是木质的，保险措施也只有两个，是没有那种不是这个样子挂下来的，它是这样子的，我就觉得特别不安全。其实我坐上去的时候，我心里面特别慌，我坐上去的时候就特别想下来。我现在最担心的是我等一下词说的不够多，因为我一尖叫可能就会忘记要说什么。嗯，草莓、香蕉、苹果、菠萝、橘子、橙子，猕猴桃，猕猴桃。现在马上就要开始了，记得上过山之前一定要尖叫，我有加油吧，我一定会加油的。就要开始了，我一定会加油的。加油吧，我一定会加油的。我一定要赢你。哼，我一定会赢你的。一火箭。
真的太倒霉。我上去以后完全就不觉得从小到大吃过这么多水果，这水果店啊超市啊，然后包括我今天早上在家里面也吃那种水果啊，坐上过山车以后一个都不记得了。我的天哪，我在上面我印象最深的，我叫了一句妈呀，我觉得我妈肯定特别爱我，她觉得我在过山车上都想着她。我是超兴奋的，就完全没有缓过来，就只有那一下停下来的时候，然后一下子脑海里就冒出了各种词，大白菜啦，卷心菜，就是我没有想到的。然后在停下来那一刻，完全就满脑子都是青菜的名字，然后就好想打自己。小孩刺激的是吗？对啊，我一定要玩这个玩100遍，做100次，对，100次都不够，都不够，都不够。啊，真的太开心了，没办法说，每次来游乐园就跟疯了一样。我觉得我就真的不应该说我会坐过山车的，因为现在完全我的眼泪就已经充分的证明了我是一个骗子，我是一个骗子，他们以后再也不会相信我了，我是一个骗子。现在呢，推决的结果已经出来了，你们现在心情如何？等一下说。让我们两个先静静，先静静。我觉得高月的话，因为她年龄，她是我姐姐嘛，她年龄比我大一点，我感觉吃的盐也比较多，然后可能会的词也会比较多一点，我就感觉啊自己可能会输。因为我下来的话，杰一他非常开心嘛，然后我整个状态就是眼泪都出来的那种，我觉得我大脑一片空白，肯定赢不过他。好，你说吧。不要太悲伤啊。好，那么呢是这样的，你们俩。差距呢其实非常非常的小的，哦，厉害了，你们的表现其实都不错。输的人和赢的人，你们还记得都有什么奖励和惩罚吗？赢的人奖励的是可以玩个游乐项目，然后自己选，随意的。输了的人是画鬼脸。那么肯定都想赢是吧？那么输的人是谁呢？陈洁仪。你说了11个词。我竟然赢了！我们来看一下高月说了多少个词，不要着急。哦，高月说的词语是十亿。没了，不拍了，再见，再见，再见，不拍了，你自己玩吧，我回家了。哦天哪！笑死我了！你居然赢了！好，还在这里，冷静一下。全部切掉，刚刚那段我说我赢的那段全部都切掉。谢谢。我竟然赢了！我竟然赢了！好，那么我们现在接受一下现实。那么今天呢，对决获胜的人就是陈洁仪。我就说我会赢了吧，我就会赢了。真的吗？失败的人就是卓越。哭，乖，我不会哭的，我的眼泪不轻易流下。刚刚在过山车上也不能是水哭的。那么杰伊作为今天的获胜者，你有没有什么想要去乘的游乐设施呢？我其实有点想坐摩天轮，因为我前面在坐过山车的时候嘛，然后看了全景，然后就想说其实坐摩天轮蛮不错的，然后可以看到这一块全部的景色，而且到秋天了嘛，然后你看地板上就有好多金黄色的落叶，就觉得好浪漫。我不羡慕，我一点都不羡慕。然后我要在顶端许愿。我不羡慕，一点都不羡慕。你坐啊，你去坐啊。其实我真的蛮开心的，因为我就可以坐到自己想坐的摩天轮，然后可以趁机看一下这一块啊，然后说不定可以看到春日部，然后就是蜡笔小新住的地方。在杰伊去乘坐摩天轮之前呢，我们要进行的一个环节就是给失败的高月化妆啊。不好意思啊，我先走了啊。不好意思啊，你别跑。不好意思啊，我先走了。
回去。报告，我带了人质回来了。好的，现在高月已经画完鬼脸了，让我们来欣赏一下画完鬼脸的高月长得是什么样子的。真的好看吗？好看吗？你看他又有大眼欧式双眼皮 and 比他平时画的还好的眉毛，完美的腮红。不是，能不能让我看一下自己长得什么样啊？我到现在都不知道哎。啊，妈妈，啊，我从小到大都没有在脸上被这边这么画过，不要，从小到大都没有人在我脸上画过什么东西，你知道吗？我从小到大我的脸都是这个干干净净的样子。我觉得呢，我还是要保持一下我高冷的姿态的啊。其实是不是啊，高月，我觉得你现在蛮好的，真的蛮好的，算是正常高冷女神。对啊，是吗？真的，真的，真的，我也觉得。太搞笑，因为高月的话，他平常就是表情是比较少的那种人，要不然一笑起来就崩掉。然后你给他画了以后，我就觉得天哪，高月还能有这种表情，我觉得好玩。女人抬过头来，把你的脸转过去。走路的时候我都是这么，我不能看着你的脸，我是高冷的人，我是高冷的人。放过我 ，Hello， 好，那么你们现在已经到了摩天轮的下面了，那么这个就是今天。胜出了杰伊想要做的，没错，天轮。那么接下来呢，杰伊就可以去体验一下你的奖励的摩天轮了。去吧去吧，你开心就好，我在下面等你。Staff， 我有个提议。什么提议啊？因为我们平常就很少有时间能出来玩嘛，都在训练，然后我希望今天就是奖励我能和高月一起享受，然后惩罚我也和他一起担，就是我也画鬼脸，然后我也跟他一起坐摩天轮，然后这样公平，然后一起拜托嘛，考虑，快点求 staff， 你在干什么？拜托了，高月好像不是很想跟你一起上摩天轮。高月，我勉强同意了。你是要求他？你好像搞错立场。哦，好的。哦，求求你了。在我们录制节目的先例里头呢，是要严格遵守惩罚和奖励的规矩的。但是看到杰伊今天呢，这么有爱心，这么想陪高月一起承担，那么。就破例同意，谢谢大夫。因为我们每天都在训练，而且很辛苦的，然后我们难得今天能出来，因为已经到了快回国的日子了嘛，然后我就希望我能和高月一起去坐摩天轮，然后感受一下风景。因为我觉得在回去之前，回国以后可能也会比较少有机会去游乐园了，然后就希望跟他一起。其实我内心非常感动，也很感谢他，就是明明就是他赢了，我是应该受惩罚的那一方，可是他还让我跟他一起分享那个奖励，我觉得很感动。哎，你看这个透明的好漂亮哦。
就是不管是哪部电视剧还是传说，反正只是到顶的时候一定要许愿，对对对，然后能不能灵就不一定了，但是有这份心，然后好好许个愿。嗯，很好了，然后你们两个孩子，感谢大家收看我们的东京周末体验节目哦，然后我们会向观众送出我们的拍立得哦，当当当，喜欢他想要得到他的话，就一定要关注我们的官博心动偶像补完计划哦。嗯，一定要关注哦。嗯，拜 拜, 拜, 拜。我们的首张唱片 Independent 正式开始预售啦，我们的唱片销量如果达到5000张的话，我们就决定挑战外滩反跑。那我作为 ATF 的队长宣布，如果我们的唱片卖到5000张，我们就接受挑战外滩往返跑。让我们为5000张的